对不起，我弟弟手断了。指挥中心，我是骑行组6号车，在喀拉喀什路口巡逻时，发现一辆牌号为星儿 D98734家车，因为送伤员闯红灯被我拦下，现请求指挥中心协助联系120急救。收到。通知120急救。收到。注意注意，120急救车一会儿会从文化路方向开过来，在敬老路口跟你汇合。我们要用最快的时间完成交接。收到，跟着我去和救护车汇合。好。哎，你把7号线通号给我看看。骑行06号，请注意，布拉克路上有一个车祸，全给堵住了，你们要走王族加巴路过去。收到。120急救车，请注意啊！下一个路口你们直接右转，绕开学校门口。现在就是娃娃的放学时间，人多车多。来不及等了，给他们开通绿色通道。收到。救护车来了。你的车我会通知交警队拉走，忙完之后记得去取。rahmat。不用了。指挥中心，